今天要吃哪里？大稻埕慈圣宫，这里有这么多美味小吃。哦，怎么？你居然会吃小吃？嘿，是什么问题？会不会聊天？小时候吃小吃的记忆都很刺激跟兴奋，因为以前爸爸不太喜欢我们出来吃路边摊，但是因为我妈妈其实她很喜欢吃台湾小吃，所以都会偷偷把我跟我妹带出来，然后就觉得哇，好解放，好好吃哦。这个原汁排骨汤在大稻埕慈圣宫这边，我非常喜欢。这个就是非常完美的展现了台湾猪肉的美好，非常清甜，有鲜味的汤头，完美的呈现了台湾人的日常饮食。想一网打进台湾的美味吗？8月2号到8月5号，购票到世贸一馆参加台湾美食展，品尝全台好菜。